大家好，我是高翔。在我的 BRZ 深度解析视频中，我有简单介绍一下赛车模拟器，发现小伙伴们很感兴趣，应大家要求，我这期视频就来详细介绍，让大家了解赛车模拟器。大家应该都有在电视里见过飞行模拟器，那是给飞行员培训用的。这东西我也试过，相当的复杂。其实赛车也有模拟器，但以前的模拟器技术比较落后，模拟器的设备以及画面都不够真实，所以在当时的认可度并不高。视频里的是1997年的软件，现在看这个软件还原日本铃鹿赛道，还原的还是不错的。90几年我幼儿园的时候有没有玩过这个，我没有印象，只记得当时是我爸叫我玩极品飞车2启蒙的。后来随着科技的进步，模拟器越来越真实，激光扫描可以精确还原现实赛道，物理也可以模拟到现实的7、8成，然后就慢慢的被车手们认可。如今各 F1 车队都有自己的模拟器，也成为 F1 车手平时练习的项目。但是这种模拟器造价昂贵，普通人用不起，所以后来各硬件厂商就开始开发民用级模拟器，从此键盘车手也能在家跑遍全球赛道。红牛车队的 F1 车手维斯塔潘就是出了名的爱玩模拟器，可能赛前他都会在模拟器练习一下怎么撞别人。现在连 F1 官方都开始举办 F1 电子竞技联赛，阿隆索也在去年组建了职业电竞车队，各种权威机构都开始推广赛车模拟器，足以证明现在模拟器是有多真实。由于这次视频拍摄设备型号太多，所以这期主要讲模拟器的硬件部分，软件部分下期视频再来介绍。简单来说，一个赛车模拟器是由电脑、显示器、赛车支架和方向盘设备组成。电脑配置决定你开模拟器时的画质。一般单屏模拟器的主机配置价格在5000以上就能比较流畅运行，3屏的话则要在7000以上。这价格当然是指没有被人坑的情况下。如果你对模拟程度要求不高，也可以使用 PS4 或者 Xbox One， 主机价格比较便宜，只要2000多。有神力克沙、GT Sport、极限竞速、赛车计划这几个模拟软件可以用，但因为是游戏主机性能不够，所以物理仿真度就缩水了。显示器要选择输入延时小、画面不拖影的。输入延时小是为了你转动方向盘的时候，屏幕里的内容可以同步。我不建议用电视，因为很多电视输入延时很高。然后显示器刷新率支持的越高，画面显示越流畅。如果要主3屏的话，要选择窄边框的显示器。用3屏主要是为了视野更广，能看到左右两边画面，在比赛的时候好控制左右车距。视频里是我4年前组的3屏，所以边框比较厚。这次拍摄我没用3屏，因为设备在我老家。除了3屏，也可以使用3个投影机做成无缝拼接，这样代入感最好。但由于我的弧形幕布还在制作，所以就临时用单屏拍摄视频。有的人可能会说 VR 代入感更好，但目前 VR 设备我都不推荐，因为市面上各种牌子的零售 VR 我基本都试过，最后都二手卖掉了。目前的 VR 分辨率不够，有纱窗效应，戴久了比较难受。等什么时候双眼 4K 的 VR 出现， VR 技术就成熟了。不过目前的 VR 可以通过后期剪辑来拍摄有意思的视频，比如这个就是通过绿幕抠像剪辑到 VR 画面里合成的，但这不是 VR 眼镜里看到的画质，实际上是很模糊。接着来说赛车支架，赛车支架是用来固定方向盘和座椅，虽然可以随便找个桌子安装，但现在方向盘电机力度越来越大，没有一个稳固的支架基本固定不住。这里我推荐一个国内老牌支架厂商 GT-ART， 现在换了新名称叫 ART Cockpit。这个支架牢固，价格也不贵，带赛车座椅也就1000出头。而且这个牌子有折叠支架，家里空间不够大的话，也可以用这种，沙发和床尾都能用，不玩的时候折起来就可以，而且价格也便宜，才300多。最后就来说最关键的硬件，方向盘设备。在没有机子模拟座椅的情况下，身体感觉不到车身动态，只能通过方向盘的力回馈来得知车辆情况，所以一个好的方向盘至关重要。垂直模拟座椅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会在以后的视频中介绍。目前主流方向盘设备就3个品牌：罗技、图马斯特、Fanatec。罗技在模拟方向盘领域是这些牌子里面最低端的，目前最新的就是罗技 G29 和 G920， 国行售价2499。这2个型号区别是 G29 支持 PS4， 不支持 Xbox One，G920 则相反，但这2款型号都支持 PC。这个型号其实就是12年前罗技 G25 挤牙膏升级到 G27 再升级来的。
G29的最大转向度数是900度，也就是左右2圈半，并且在电脑上可以自定义度数。传感器精度是12位分辨率，精度越高，在模拟软件里转向可以越细腻。盘体后面2个换挡拨片是金属材质，但行程很短，手感很差，没有真正换挡的感觉。方向盘外观虽然有粉皮，但像港工的，跟我最初买的罗技 G25做工完全不是一个级别。然后方向盘内部结构基本没有变化，也就是塑料齿轮传动，导致手感非常生硬，并且有力回馈的时候转动方向盘会发出齿轮打齿的声音。G29踏板部分也基本没有变化，就刹车里增加了橡胶之类的硬物，让刹车踩到一半后脚感变硬，产生压力踏板的感觉。但由于行程太短，脚感不是很好。排档在这一代产品中被独立出来卖了，售价399，手感依旧松松垮垮。最早 G25 的排档是可以直接切换成序列档模式，但从 G27 开始就被取消了。由于 G29 传动结构的问题，并没有震动马达，逆回馈表现比较生硬。路面的反馈和路肩的反馈效果基本一致，很多人就是因为用罗技方向盘接触模拟器，才觉得模拟器不真实。我是从罗技 GT-FP 入门的，在我10几岁开始接触模拟器的时候，罗技系列是最高端的。如果在那个时候让我推荐，那罗技方向盘绝对是首选。但后来出现图马斯特和 Fanatec 以后，罗技瞬间变成低端，所以现在让我推荐入门方向盘的话，我肯定不会推荐罗技系列。不过罗技宣传方面倒是做得很好，去年已经和迈凯伦开始合作举办模拟比赛，并且今年迈凯伦 F1 赛车上也有罗技的 logo。接着来说图马斯特，这个牌子产品定位比较广，低、中、高端都有。低端的 T150支持 PS3、PS4 和 PC， 传感器也是12位分辨率，盘体直径28厘米，1080度可调节转向，国行售价1899。T150 我刚拿到手的时候感觉很廉价，因为外观基本都是塑料，就左右两边蓝色握把是橡胶的，不存在皮。但它2个金属换挡拨片比罗技 G29 好很多，行程够，有真正换挡的手感。T150 踏板也是塑料，只有刹车和油门，不带离合器，脚感非常软，太软了，脚感在开没有 ABS 的车辆时很容易脚刹车抱死。虽然它的踏板让我不满意，但 T150 进入软件后，它的回馈表现让我有点意外。虽然它定价比罗技 G29 便宜，但因为是皮带和齿轮混合传动，手感比罗技 G29 顺滑很多，路面回馈也比罗技 G29 清晰一点。不过因为和 G29 一样是玩具级别的产品，所以存在一样的问题，就是电机力度比较小，很多力回馈的信息都被过滤掉，跟真车手感完全不搭边。当然，这2个方向盘更适合用来玩赛车游戏，或者对力回馈要求不高的卡车模拟之类的软件。你是想认真用模拟器练赛车的话，就不用考虑这2个型号。接着是图马斯特 T300， 盘体直径28厘米，也是1080度可调转向，按键数量和 T150 一样，不过传感器升级到16位分辨率霍尔传感器，传动结构升级成双皮带轮无刷电机，国行售价2799，定位中端，也是支持 PS3、PS4 和 PC。外观质感上，盘体是金属材质，但握把部分还是橡胶。不过 T300 级别以上产品都是可更换盘体，带快拆结构。但相比后面要介绍的 Fanatec 产品，我觉得这应该叫慢拆。T300 标准版带的也是和 T150 差不多的塑料踏板，不带排档，踏板脚感软绵绵。不过 T300 有好几种型号 ，IS 只是标准版，还有法拉利版本是带离合器，并且是 Alcantara 材质，手感很好，国行售价3699。T300 其实是 T500 之后出的产品，电机力度没有 T500 大，可以说是减配版的 T500。但其实我感觉 T300 的手感比 T500 好，因为 T500 的电机力度太大，让我感觉光有力反而细节不够。T300 标准版在2799这个价位算表现很不错了，完全吊打差不多价格的罗技 G29， 该有的信息电机基本都有体现。虽然电机力度比 T500 小，但因为是双皮带轮无刷电机，手感比较顺滑，和真车方向盘手感有点擦边了。我个人认为，售价3699的 T300 法拉利版本是最佳的模拟器入门设备，适合不想投入太多钱的小伙伴。另外，我也测试用T300漂移，回盘速度也还不错。
再往上，图马斯特 TS-PC 可更换方程式盘体，也是1080度可调节转向。和它的命名一样，它只支持 PC， 一样16位霍尔传感器和双皮带轮无刷电机。不过电机升级成40瓦，力度是 T300 的4倍，国行售价5099，定位高端。外观部分 TS-PC 不使用橡胶，握把部分采用翻毛皮，但不是 Alcantara， 不过手感还不错，握起来还是比较舒服。由于 TS-PC 的目标群体是专业用户，所以它只有一个方向盘主体，没有强制捆绑塑料踏板，那你可以自由选择喜欢的踏板搭配，并且 TS-PC 的盘体设计是方程式方向盘，所以用来跑方程式赛车的代入感比较强。不过这种方向盘缺点就是失控的时候，如果方向盘脱手了再去抓，就容易打到手。不换盘体的话，你就不要想用来漂移了。TS-PC 的电机力度大，所以大部分车的手感都能模拟，并且全新的矢量控制算法可以让电机快速响应不断增加的扭矩请求，同时补偿下降的动力，不会出现力会突然丢失的现象。只在电脑使用模拟器的小伙伴可以考虑这个型号。目前 F1 官方的电竞比赛和 F1 车手的演示视频都是使用这款方向盘。不过由于默认不带踏板和排档，买 TS-PC 就需要另外购置踏板，但因为这个型号只能在电脑用，所以踏板也可以不同品牌混搭。然后就是图马斯特最新的 TGT， 为 GT Sport 定制的方向盘产品，也是定位高端。TGT 目前还没正式进入国内，国内卖的海外版价格在6000多。TGT 盘体部分采用缝皮设计，不过皮质有点硬。主机支持 PS3、PS4 和 PC。盘面是3个按键，2个类比摇杆，可以在 GT Sport 中脱离手柄使用。盘面上4个带按键旋钮，在 GT Sport 中可以直接控制刹车比、燃油控制、TCS 等，加上主机2个按键，实际能用的按键多达25个。TGT 附带的踏板是有离合器，但也是塑料偏多，不过脚感还不错。TGT 再次升级的无刷电机，让方向盘有很线性的力回馈，手感非常顺滑，就像摸女朋友腿上的丝袜一样。并且 TGT 在 PS4 的 GT Sport 上装享有 TDF-B 特效，我测试的时候感觉这东西有点像物理外挂，车辆转向不足和转向过度都能以特殊的效果明显反馈出来，并且有点提前通知你的感觉，可以提前修正的时间。但这个特效只在 GT Sport 上有，在电脑模拟软件上的表现和 TS-PC 差不多。如果你经常玩 PS4 的 GT Sport， 这款方向盘是最佳选择，毕竟是专门为 GT Sport 定制的方向盘，有商业一点的特殊照顾。另外，图马斯特有单独出排档 TH8A， 国行售价1399 ，T150到 TGT 都能搭配，有7个前进档和1个倒档，旁边有个调节钮可以用来调节挂档的阻尼。TH8A 可以通过更换面板来切换成序列档模式，不过不能直接切换有点麻烦。我使用的时候都是直接用 H 档，因为我懒得去更换面板来使用序列档模式。但 TH8A 的外观看起来比较有档次，挂档手感什么的整体还是不错的。接着还有独立踏板 T3PA Pro， 是图马斯特目前最好的踏板，也是兼容所有 T 系列方向盘。材料是钢合金属，非常重。国行售价和排档价格一样，是1399。有 GT 倒置和 F1 直立2种模式，可以根据自己喜好切换。刹车力度有带配件可以调节，默认压力在7到10千克，换弹簧刹车片压力可以在14到16千克之间，换锥形刹车片压力可以在20到30千克之间。我测试的时候感觉锥形刹车片的脚感最好。图马斯特是所有方向盘品牌里型号最多的，但这些大同小异，而且有些型号没有正式引入国内。另外还有新出的独立手刹，国内马上就要开始发售，以后我再做评测。最后就是民用级模拟器中的苹果、Fanatec， 这些品牌里最贵最好的。Fanatec 的产品基本都是金属材质，除了终端型号支持 PS4 的 CSLE 出料比较多一点。但这个型号目前没有在亚洲市场销售，只能通过海外代购来购买。Fanatec 方向盘主机、方向盘盘体、踏板、排档、手刹都是单独卖的。V2.5 主机售价5399，定位高端，900度可调节转向，也是皮带传动。主机上方可以直接看到内部结构。Fanatec 可以搭配各种方向盘使用，有保时捷授权的918 RSI 盘体，售价3499；宝马授权的 GT3 盘体，售价2599。碳纤维方程式盘体售价2799，
另外还有 HUB 盘体可以改装真车方向盘使用，售价2900。这些盘体都是快拆结构，可以在不关机的情况下直接更换盘体。FlyTech 设备支不支持 PS4 和 Xbox One， 取决于用什么盘体。用 HUB 盘体可以支持 Xbox One， 用 CSLE 盘体可以支持 PS4。不过现在也有转接器可以让任意方向盘支持 PS4， 但因为转接器是模拟 G29 驱动，所以在 GT Sport 的表现很一般，路感很不清晰，原因还是3类一点偏心。FlyTech 的排档也是8个档位，7个前进档和1个倒档，倒档和7档是需要垂直按下后挂入。另外也有剧烈档模式，直接旁边滑块切换就可以，这点比途马斯特好很多，并且还附带一个排档头，适合剧烈档模式用，排档售价2199。然后是踏板部分 ，FlyTech 踏板也是全金属，油门离合传感器采用霍尔元件，刹车部分采用压力传感器，并且刹车可以通过后面调节钮来改变刹车行程，可以模拟出民用车和赛车的刹车脚感。由于是压力传感器，所以刹车力度多少取决于你用多少力，不像途马斯特和罗技的踏板是采用电位器的角度来决定刹车力度。V3踏板油门和刹车后面附带一个马达，在支持的软件中，刹车抱死或者加速打滑都会在踏板上有相应的震动反馈。另外 FlyTech 的 V3踏板附带2种脚踏面板，可以随意搭配。V3踏板不能像途马斯特踏板那样可以直接切换成直立和倒置，而是又单独出了一款倒置踏板，价格贵了1000多，售价4699，普通款的价格是3099。另外 FlyTech 在 PC 上可以使用线性手刹，售价1300。线性的意思就是手刹拉多少就是多少，如果是按键手刹的话，就是一样直接拉到底。FlyTech 电机力度够大，所以漂移的时候回盘速度基本跟真车一致。低端方向盘因为电机力度不够，所以漂移的时候需要手动甩盘，连续漂移的时候相当累。FlyTech 产品的最大亮点是，它可以通过方向盘上面的按键和旋钮直接调整方向盘度数、阻离、回盘速度等，可以直接模拟出大部分车型的方向盘手感，并且方向盘可以保存5个配置，房车、拉力、漂移、方程式等都能单独设置一份手感配置，不用像其他方向盘那样要在软件里每个车型调整。民用级的主流设备就这些，更专业的还有直驱方向盘以及真车配件改到模拟器上，这些我后期视频再给大家介绍。至于购买建议，资金充足的话，我建议一步到位买 FlyTech 的产品，最高端的一套下来要1万多，加上电脑和显示器最少2万，虽然贵了点，但做工和性能摆在那。比较综合的配置，我是推荐途马斯特的 TSPC 搭配 T3 Play Pro， 再混搭 FlyTech 的排档和手刹，不到1万块钱就能解决。如果不想投入太大，又想比较有效练习，那售价3699的途马斯特 T300 法拉利版是你最佳的选择。方向盘质感和踏板都比 T300 标准版好很多。专业模拟器一套下来也要不少钱，但你换个角度想，其实就是下赛道练车，加几次油，换几次胎的费用。如果技术不够，直接下赛道撞车了，那维修费用可能就是好几套模拟器。现在模拟器也有国内部分赛道，用来熟悉线路以及尝试跑法都是不错的选择。这期视频就是这样，下期视频我就来介绍专业模拟器的软件部分。觉得视频不错的话，请关注我的微博和微信公众号。还有什么想知道的，可以在微博和公众号留言。另外，大家有需